科摩多日出日落完美至高拍照点，地点位于主街上面。从这里可以俯瞰整个拉波埃巴佐，看到点点船只在平静的水面上，搭配远方的山景、辽阔的天空，以及被染了一片的晚霞橘光美。你知道世界上有不同的生活方式，景观台的腹地很大，并且设有围栏，非常安全，可以尽情浏览海上的星光，感叹世界之大。而我又真的懂什么呢？我眼所见不过是沧海一粟，但谢谢曾走过的一切，让我感恩。下一集隐藏版美食龙目岛家常菜。嘘。